嘿，大家好，我是 Ason。那今天我们來跟大家開場，跟這個主流玩家，對，主流玩家，因為離上次我們主要在討論主流玩家的這場比賽已經是很久之前了，對。那之前啊，我們就來跟大家開場，跟這個主流玩家打的這一場比賽。那但是我這天想要討論那個方向，就不是他用的是什麼英雄，而是我們昨天所說的。我們今天要討論就是那個主流玩家的裝備，這個王牌密探頭盔啊。因為眾所周知，王牌密探頭盔，它在上次大概一個禮拜前吧，在韓服已經來了一個大削弱，所以現在你是需要把它集能量才能使用，就像這個符尾一樣。那經過這個改動之後，它其實就已經無法再使用現在那個主流的王牌密探頭盔加這個鎖鏈術士的 combo 了，因為眾所周知，這個 combo 是現在印尼服或者是以前韓服啊都非常之多人使用的一個 combo， 因為可以很容易很輕鬆，甚至我可以說是非常之低風險的，就可以把人從地下抓起來 combo 的一件裝備跟那個英雄的搭配啊。那現在自從這個改動之後，我覺得非常之好。那現在我就會說一下我的看法。那到底我覺得這個改動是怎樣？因為這也有觀眾問我說，你對這個頭盔的改動有什麼一些意見或者有什麼看法？那這次我就來跟大家說一下我的那個看法。對，那其實啊，我覺得這個頭盔的改動，我是覺得做得非常好，因為它就像我剛才所說，它是可以在非常低風險的狀況下把人從地下抓起來。那其實為什麼是低風險？因為如果跟那個同類型的英雄破壞者來比較的話，那其實啊，那個鎖鏈術加那個頭盔，它其實不需要非常之接近那個對手來進行那個抓地 combo， 因為如果你看過就知道，它那個鎖鏈術是可以在拉開距離的情況下把人抓起來。那這個拉開距離你不要看好像還好，那但是啊，它這個拉開距離就可以避免很多一些康塔裝備的一些反擊。例如說，我常用的王牌密探一撞過去，它是可以直接跳起來然後避開，或者是有時候甚至連這個忍者 SD 也是可以避開。那我是覺得是有點不平衡啊，那是因為我是覺得任何的攻擊的收益跟風險應該是對等的。那為什麼這麼說？例如說我剛才所說的同類型的英雄破壞者，那破壞者你如果需要把人從地下踩起來的話，你是需要接近對面，然後才可以順利的把人打起來。例如說我的黑毛 combo 就需要把那個破壞者重低擊好，然後接近對手，然後把人打起來。那這樣的話，你的那個風險就會高很多。那但是我的收益也是相對的高，因為可以接黑毛 combo 了。大家知道我的黑毛 combo 那個傷害其實也是蠻可觀的。那但是那個鎖鏈術士啊，它其實也是可以做到類似效果，也是可以把人從地板拿起來，然後再接。例如說我的其實也是可以接黑毛 combo。那如果在那個相同的收益下，那為什麼鎖鏈術士啊，它的風險會比這個破壞者低那麼多？那這個就是我所說的那個不平衡的狀況啊，就是為什麼同樣的那個收益，但是風險收益比會差那麼多？對，那所以的話，現在這個韓服改動我是十分之滿意的。那因為啊，其實雖然說是這個王牌密探頭盔改掉了，但是我看過一些影片啊，它現在還是可以配這個鎖鏈術士來進行這個抓地 combo 啊。那但是它這個抓地 combo 變得非常之難，就是它需要把這個鎖鏈術士的 combo 打得更多，然後才可以用這個王牌密探头盔來把人彈地啊。那這樣的話，其實就是這更新了，不是硬生生的把這個東西砍爛，而是把它那個風險提高。對，那這樣的話，其實就是我剛才所說，把這個收益跟這個風險變得更加的平衡了，兩者的那個存在是比較相輔相成的，而不是風險低、收益高這種不平衡的狀況。所以的話，現在這個版本就是把破壞者的存在變得更加的有用，然後鎖鏈術士的那個存在也不會被完全消失。所以的話，我會給這個韓服的改動啊，10分裡面8分。對，那還有2分什麼？是根據我的那個私信啊，就是我的私信是什麼？我私心啊是直接把鎖鏈術士砍爛，對，所以的話那個2分啊，就請允許我先不給。對，那但是我也是比較理性一點啊，就是有些東西該留，不該留就不該留。對，
那所以的話，我們來到這個比賽的第3回合啊，對，也是 Timekeeper 衣服，你可以看到現在那個時間是110秒左右，那對面已經可以把這個 Timekeeper 衣服開起來，那其實就是為什麼？是因為啊，印尼服的 Timekeeper 衣服是比較 CD 快一點的，那也是那句，不知道是刻意的改動還是那個 bot 來的，那但是沒所謂，我們已經習慣了那麼快的 Timekeeper 衣服 ，OK 這邊的話可以，那抓到的話直接給他黑毛 combo 應該就完結了。